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星星，无论孤独、疲惫还是迷茫，只要被星星照耀过，就能获得温暖前行的力量。我是阿瑞尔，我时常会想，时间带给了我什么？毕业以后，我带着对未知的紧绷感，一脚踏入了没有排行榜的世界，怀揣着对舞蹈的热爱，起早贪黑地奔波于各个舞室之间。那时的我想要有所成就，却发现自己的能力匹配不上心理预期。年少时强烈的得失心让我无法拥有承受挫败的勇气，于是选择了放弃。随着年岁增长，当经历积累成阅历，我便有了正确面对失败的稳定情绪，在不断的调整与摸索中找到了前进的方向。如何制作好一个故事，如何传达正确的声音，如何面对用户提出的质疑，一切从零开始。这一次我没有选择做一个逃兵，也因此获得了与生活握手言和的底气，一个属于自己的家，一辆专属于自己的温暖座驾，一次次出发，一次次抵达。我将眼前的美好编写成了故事，与欧拉闪电猫一起用影像将它们逐帧呈现。所以我想，专属于我的那颗星星是推动我前进的勇气，也是一直以来欧拉闪电猫的温暖陪伴。我相信前路漫漫亦灿灿，光终会为我而来。No phone, no last name.